第9课，虚、之、七、虚、之、七、有、夫、诸、出、有、夫、诸、出、暗、含、占、参、应、形、精、清、阴、阴、阴、金、深、腰、晓、教、敲、弯、还、转、传、弯、还、转、传、用、向、将、冲、向、将、冲、加水、敬招、珍珠、风吹、风台、机远、火真芳、狗真深、火真芳、狗真深、火真芳、狗真深。